10来岁模样的他，在周围高大车手的映衬下，几乎就像个孩子。然而那张稚气未脱的脸上，却有着远超年龄的沉静与专注。这便是15岁的马奎斯初登世界级赛场时的模样。相反，他的弟弟则比他大了一圈。为了弥补体格上的差距，小小的马克不得不依靠营养液和特定的食物来增加体重和身高。时光飞驰，马奎斯兄弟在摩托车赛道上共同书写着传奇。2014年，兄弟俩双双登顶，各自捧起了所属组别的世界冠军奖杯。2025赛季，命运的剧本将这对兄弟推向了巅峰对决。7场鏖战过后，积分榜上两人的名字紧紧相邻，积分的差距微乎其微。那么兄弟相争会是何种景象呢？答案出人意料，他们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亲密。 And when you have these kind of situations, you have two options with the relationship: be tighter than ever or be fat. And now we are tighter than ever because we know that I can help him, he can help me.